标股实习课，周末最快乐。好，那今天我们有3个重点要跟大家报告哈。第一个就是看远一点吧，看远一点就是看台股元月呢，大概有哪3大利多跟2大风险哦。严格来讲的话，今天可能还要再加一大风险，就是3大利多3大风险。那第二个的话呢，大陆那边听说传出来疫情哦，那这个疫情的话呢，所以防疫股各位看毛宝啊、恒大啊、康那香啊、乐印，这些个股的话，我们今天没有办法用财务面来帮大家看哦，因为财务面看起来都很一般。但我们今天呢，用技术面、筹码面，我们来看看它现在的状况哦，然后呢，跟大家分析一下呢，你值不值得这些个股啦、防疫个股的话呢，值不值得去赌那我们现在下来的话，我们会跟大家报告一下。那我们今天的涨停8招呢，一样有3档个股呢要送给大家。好，周末的时候呢，我们先把眼光放远一点放远一点的话呢，主要就是说，现在呢1月份啊，因为呢为什么已经都跟大家讲过了嘛，圣诞节这段日子一直到元旦，这是外资都在休假，的时候呢，我们可以顺便的看一下现在的台股大盘那今天的台股大盘来看一下，只涨了28点，有没有注意到？除了礼拜一这个上涨以外，上涨完了以后呢，这4天几乎都是一个盘整的行情，所有的原因都跟一个有关，外资在休年假。那在休年假的过程中呢，就变成是内资在主导。那内资在主导呢，就发觉了一个现象它的那个 tempo 很快tempo 很快的原因是说，各位去想看这几天的一个状况如果你有注意的话呢，应该是说前天如果以前天的话呢是涨机器人，昨天呢又回到 BBU， 然后今天呢是机器人跟 BBU 都不行了，好像表现都很差，今天机器人 BBU 都表现都不好。然后讲呢，可能讲1月7号会有 CES 展，但是看起来呢，好像最近有关于这个 AI 链这相关这些东西好像也没有说表现的特别好所以说呢，这就显然是说，可能台股目前主要的这市场上的主要的 market maker， 它现在正在休假。那正在休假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如果说看这张图的话，就是说已经跟大家讲过了，先过这个压力，这压力呢都是在23,400点，我们大盘你看这个压力就在这边，你看往这慢慢的这样攻是攻不上去的啦。今天最高的时候呢，来到23,335如果严格来看的话，还好啦已经创了近期的一个新高。可是你看23,400点，早就跟大家讲了，这有一大堆的这个套牢的这个卖压这套牢卖压要怎么过去？要想办法有一根长红 K 或是跳空要有长红 K 跟跳空的话，有跳空的话呢，就要跟美股有关，要有美股要有大行情。那显然美股也是一样最近大家可能都已经对这些外资海外的这些外资来讲的话，都已经结账都结完了，绩效各位早就已经算出来了那现在呢，在这里的话，它只能各位只能被动的看这个行情微微的做一些，你看外资微微的除了礼拜一做了个比较大量的这样买超，随着行情去做一个买超，都很被动的啦随着这个行情呢，小小的在买而已。反而呢是下面你看到这个投信呢，有没有？那今天还比较好的现象是我们的大户买卖力这个你看到吗？连续2天呢是干嘛？是转正的也就是说呢，连续2天买超，但是连续买超的话，这股力量是不足以让这个大盘的行情呢冲破这样子的关卡，所以说呢有点悬也就是说呢，在月底之前只剩下2个交易日了嘛。那各位2个交易日的话呢，这23,713，除非今天美股来个大行情，然后礼拜一呢冲出去，可是看起来的话很难那我这23,713会不会变成1月份？各位1月份的重点会不会就是在这个23,713？其实不是很多各位现在今天收到23,275点，涨了28点。各位23275到23,713，这中间的话大概400多点而已不是想象中多。如果说这个行情够力的话，一天就到了嘛。可是你看，就在这里，就是在这里盘整，对不对？这个现象应该是我们早就已经跟大家讲这个礼拜的这个现象也不要想太多基本上的话呢，就是你资金量控制在还是一样嘛，就控制在50%就好了。因为为什么没有行情，你在这边做有意义吗？甚至呢，它这种行情很喜欢修理你，
一下子呢又回到了什么所谓的小型股、中小型股。那可是中小型股又不是说，像以前一样这样子哦，如果机器人涨蹦就上去了，也不是所谓的 BBU 涨，然后一下子又上去了。然后呢，现在又绕到这个防疫股，当然你绕到防疫股又有一些原因了哈。防疫股因为是大陆传出了疫情嘛，等一下我会跟大家报告。好，那我们没有办法，我们就把眼光放远。眼光放远呢，各位再讲一次很重要的一个观念看呢，你看盘啊，对未来的一个假设可以放得远一点，甚至你未来看1年都可以，没有关系，看远可以。但是你你要下决策的时候呢，就一天一天的去做。好，那1月份呢有这些事情大家可以看一下。大家比较关心的就是这个CES展，1月7号早就已经跟大家说过了那现在是可以做一些布局啦。因为这个布局以后呢，这3个几乎都是连在一起的，有关系的。那各位黄仁勋呢可能会来台会来台会不会造成旋风？黄仁勋如果再来台的话，我估计你看那个前天那个机器人是最重要的概念。各位已经不是。但是如果说你再把第3个台积电法说会再把它拿回来的话，其实这3个都很重要啦。一个就是机器人概念股，一个就是先进，尤其是先进封装 CoWoS 跟这些有关的矽光子这些把它这个加起来 AI 链也可以这些的话呢还是属于怎么样属于这个利多啊，这个利多要布局显然是很明显的啊。如果你要看会标的话呢，当然还是要放在一来的话，现在大概都会讲那些机器人。你看现在是2个科技的巨头一直盯着一个东西，一个叫做人形机器人。马斯克呢在讲什么东西？在讲多功能机器人。黄仁勋讲机器人的目的是要为他的这些晶片，他卖那么多的晶片，当然希望说未来大量的去被使用啊，是不是？那马斯克这边讲的话呢，又是跟他的自动驾驶有关啊，所以说他们讲这些东西都是为了都是有目的的。那特斯拉最近涨得很不错，反而是怎样 ？NVIDIA 最近在休息。如果说你怕风险的话呢，我建议如果说对美股有兴趣的人，你应该要布局的是 NVIDIA。NVIDIA 呢相对来讲的话是比较安全的好，那有没有风险风险的话，大家看到没有？川普一上任以后呢，1月20号上任，他就要公布几十项的一个现在我已经没有办法跟他讲，本来讲说25项，现在25项够吗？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他这些政策一公布的话，是不是就一定是对这个市场是有利的？对美股啦，先讲美股啦，对美股是不是有利的？不一定啦。而且呢，好像有一些东西都是当然互相都会有一些纠结啦比如说他说降税对企业有利，但是呢又说要增加关税，又增加通货膨胀，对总体的经济不利，这些都有一点互斥的就互相的这样矛盾的这样的一个东西，很难去预估。但是它本身就是一个风险，因为大家都知道，川普随便写个 FB 在 FB 随便写个消息，市场上都要很重视。然后他又喜欢用这个来来放话，对不对？一下子呢讲这个巴拿马运河是他的，一下子呢又讲到什么？各位又讲到加拿大是要变成他们的51州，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有没有可能是这样子？所以说呢，这个他什么都可以讲他随便他爱讲。所以说呢，他的风险呢，我甚至觉得他应该不是元月份的风险而已，只是说元月他就要开始怎么样？应该是元月，川普的风险就开始产生。但是它的利多呢？你说它也应该有利多当然有利多可是利多大家都已经知道它利多是什么，可是它风险是它随时会冒出一个什么动作，或是它随时会讲什么话，这些人看起来都利空比利多还来得多，是不是这样子？然后川普很喜欢比特币，昨天也跟大家讲了，那这个比特币呢，马斯克也喜欢比特币，女股神伍德也喜欢比特币，太好了，他们都揪在一起了揪在一起的话。造成什么现象的话呢？昨天应该去看一下比特币说会到100万美元会不会到？会不会到？什么东西都有可能。剩下的问题就是你的几率的一个问题另外一个风险呢是在我们，尤其呢我们春节的期间呢，在1月底的时候呢，美国科技巨头要公布这个财报这个财报呢就要分析了，你弄了那么多，买了那么多的 NVIDIA 的晶片这些晶片呢？对资料中心不是赚钱是一定的，而是说呢，它的有没有怎么样？资料中心就是用这些晶片的那个单位，它的营收各方面的话，独立出来看的话呢，有没有成长？那这些的话呢，因为很有可能就会遇到我们刚好怎么样？
在休市的时候，那休市的时候呢，它这讲出来的话，那美股震荡就很大。这个风险呢也是大家要去预估的哦。有时候这样讲好了啦，你的部位就不要放大了啦。我一直跟大家讲说不用放大，尤其你是在节前，千万不要听人家讲说明年，因为通常1月的行情都还是1月的行情，本来讲说都是每一年来讲的话，1月都是买股票的好时候，美股也是这样，台股也是这样，这是根据常年的一个统计。但是呢，今年的这个明年的这个1月，2025年1月的话，彭博教练就说你的持股还是不要增加。你看最近，如果说你最近有看我们台股的这个图形看嘛，各位几个月了，10、11、12，就是一直在下面，就大概就是22000点嘛。各位3个月咯，22000点到23000，最高的时候23700点嘛，这是1700点，对不对？你们知道1700点的话，你把它认真的话除以2万，就23000、22000嘛，大概是多少？你把就是说我们这个上下这个空间只有1700点哦，这是1700点里面呢，你除以22000，大概只有8%左右。也就是说呢，你知道吗？这3个月来，也就是说什么意思？3个月来最大的一个涨幅，从底部到最高的这个涨幅，竟然上下只有7%到8%左右。那8%左右，所以说很痛苦啊。所以说各位为什么在这段日子，你不要想说你能赚多少甚至呢，这个正常状况的话，这个市场上很多人是被套的很厉害。了不了解？如果说呢，你现在不看，因为为什么它是属于怎么形状？它这样子攻上去，然后呢就会怎样？就会修正，就会下来完了后就开始休息。所以说，你如果说你去追高的，你喜欢追高的人，他就会回来。那一样，你说那我不要去追高，我都买到相对底部，这个策略相对比较好一点。可是呢，它每天又诱使你每天有机器人啊，有这个 BBU 啊，有这个什么电容啊，超级电容啊。这些会吸引你呢去追，了解这个意思吗？你一追也很容易都套到这高点。比如说各位8%，3个月占了1年的1/4，这1/4都在这里打转你。你以为这个行情很好玩吗？各位，这个行情就告诉你说继续挣啊，各位继续挣啊，一定要先突破这个23713点，1月份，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目标。那你现在看到的话，有利多，就还是绕着 AI 在做啊。如果要买的话 ，AI 还是很重要。有一个，但是没有人要讲了。但是他越不讲的话，我觉得各位有机会。比如说呢，农历年过完了，知道哪一个了吧？还需要讲吗？高殖利率，各位，高殖利率个股反而是现在你最好的布局的机会。这个呢就是 AI 嘛，一个高殖利率，我们早就已经跟他说过了反而高殖利率相对比较稳健它相对这段日子是比较稳健的好，那有这样的利多跟风险的话，就是要告诉我们一件事情。你说我要知道，我要往前看，为什么？看的原因呢，就是说不要加大你的部位。你看你在这边加大你的部位有意义吗？我们本来讲最好的资金管理应该怎么样？赢要冲赢啊！各位赢要冲啊！冲就是说增加要加码。你如果说怎样行情好，你要加大；那行情不好的话，你要缩小。可是他在盘整干嘛？不要浪费力气了啦！你浪费力气的话，你最后结算下来也差不多啊。甚至有的人，如果说你这种操作不太懂的话呢，在这里这个市场上现在很多人很惨有的股票被套了30%的40%的50%的都有可能。那为什么呢？你说为什么只有8%，为什么会套那么多？因为你喜欢去追热门的像高殖利率这种，现在很冷啊，冷得不得了，越冷像现在的天气一样，是不是很冷？我讲越冷的时候呢，你是不是就要对它怎么样，稍微怎么样？特别注意，这表示呢，现在的这个价格没有那么多的这种人为的这种情绪去怎么样去影响它，那它这个价格呢，就跟它的价值就会相对比较贴近，这就是巴菲特的理论嘛。巴菲特说我要去买什么安全边际很高，安全边际就是要等啊，大家没有人要去买这些股票，像高殖利率没有人要买结果就变得很便宜，很便宜的话远远超过它的价格，远远超过它的价值。产生了一个怎么样？这中间呢，产生了一个超额的一个报酬，这就是所谓的安全边际。这样讲你应该就听得懂，原来它是只是10块钱的，它价格来到10块钱，它涨到15块，你赚50%。巴菲特会说10块我还觉得怎样，我还要等。
结果他等到8块，那8块涨到15块钱的话，各位就接近什么？接近翻倍啦，对不对？原来只赚50%，可是他等到怎么样有超额，就是说本来只能赚50%的，我现在怎样？我们现在可以怎样？可以翻倍哦。好啊，我们继续看，我们都讲到前面，其实他今天讲的这个各位今天这样讲的这个风险呢，其实最重要的还是这个 CES 展。然后呢，有个台北国际电玩展的话，我们已经给大家前2天已经跟大家讲过了昨天好像吧，昨天是不是有跟大家讲这些个股什么样的情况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哈。好，那传出了一个新的东西哈，这就是大陆呢听说爆发了一个新的疫情，这个名词就跟肺炎有关了哈，很怕然后已经呢甚至很怕说会不会成为下一个哇，如果成为下个新冠，那我跟你讲，我们今天讲的所有东西都推掉吧。大家都知道那时候新冠疫情来的时候，美股是怎么样嘛？然后呢，台股是怎么样？这个都我们现在在讲这些东西都没有意义的哈。好，那所以可以稍微注意一下了。但是有没有那么严重？大家还记得吗？前2年那个前一个新冠那个时候来的时候，刚开始也是听风声，大陆那边又怎么样，也是接近过年，对不对？然后后来就听说在武汉肺炎，然后变得很严重。那现在会不会？我实在是我们没有办法这个就是在算命的我没有办法去跟大家讲。那大家只有说干嘛？要注意这样子的一个消息。那这样的消息最怕呢，它就形成了封城啊。那这边有讲到最严重的地方就是，那封城的话，那大陆这一封的话呢，等于说全世界都又要开始。再我重来一次了。那我跟大家讲说，现在讲的什么 AI 什么都没有意义了，还有谁还管这些东西？那你要怎么办？第一个啦，当然现在呢，今天我们来给大家看一下，昨天其实昨天是不是已经开始有跟大家讲这个防疫股要注意一下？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哈，我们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防疫股今天的状况哈。好，那防疫股呢，今天这4档。各位毛宝呢是昨天有跟大家说过的，叫大家特别注意。然后今天有一点没有冲上去然后呢，当然还是涨了4%然后另外呢，大家都知道，如果说有新的疫情来的话，那各位恒大，各位这个是做什么的？各位恒大是做什么？好，我们来把它打开你看。已经涨了一个涨停，又连续怎么样？又来一个涨停，没有办法追，这个你追不到了，因为为什么？你看昨天就忽然很突然，今天呢就一致线呢就上去了，所以这个疫情呢，大家有人已经在赌了好，康纳香，那各位再看一下康纳香今天还好一点上去的话并没有一致线，但是你这样子要去追吗？我很怀疑你这样去追会不会？当然图形来看的话，这是我们很喜欢的图形，大家都知道。你看，你把这个拉大，上次也是传说有什么东西的时候，哇，上去，然后一下子又说没有了，不对了，不要打回原形。你看是不是打回原形？这种股票就有这样的特性，你要不要？你要不要现在去赌一把？我还是觉得说你要等这些所谓的这些消息再明确一点。可是消息再明确一点，跑哪去了？这就是一个好玩的东西那你怎么办？如果说你要小玩的话，我建议你还是去找螺旋起涨区好，乐印乐印今天也是这样的一个情况，有没有冲上去然后涨停？这个没有办法，这就不用去想了，追不到。倒是毛宝今天呢，如果说你用这个60分 K 看的话，还有一点机会。机会在哪边呢？如果能够在这里稍微这样盘其他的如果是我讲的前提，当然是说，这个疫情这个是真的越来越严重的状况下的话，你就可以用这个60分 K 去看看，不要去抢那些已经涨停了，涨停你也抢不到但是这一种呢，像这样子的就去注意一下冲过去休息呢，在这边呢感觉在这边有支撑，这有支撑的意思还要来，我们还是要跟大家讲一下，有在这个底部有这个支撑。然后呢，最好在这里呢，这里盘整不够，最好是有一个长尖尖的，或是在这里盘整一下。这个时候呢，就是你可能就是你找一个机会可以去买了。还有一个东西它不好的地方，你看我们这里看大户在卖也就是说这个消息呢，以毛宝来看的话，至少这个个股看起来各位就不是很好这就是彭博教练要跟大家说的那我们来看看其他的好了啦，恒大。
它的情况就没有什么好说的。你看一直买，一直买，一直买，一直在追，还是大家还是有很多的人在赌这个疫情可能会扩大哦。那疫情扩大的话就要注意了，疫情扩大，其他的个股如果要继续扩大的话，其他个股就不用想了哦。那个崩盘是一定的，这就是另外一件事情，大家要去思维的风险。所以说呢，今天的这个风险我要加一个风险，大陆的疫情会不会扩大？在1月份刚才讲的这个肺炎会不会形成新的这个新冠肺炎，值得大家去关注，尤其这2天好好的观察一下哦，然后再来决定说你手上呢要不要去买哦。你有2个策略就要出来了，第一个防疫股，第二个呢开始要去做一些避险的一些动作。那避险的动作到底是哪些哦？各位可以思考一下哈。台指期货当然是最好的啦哦，还有一些东西的话，我们等吧哦，不用现在，毕竟是刚开始。彭博教练不想要说一下子就叫大家赶快干什么，我们可以稍微等一下哈。好，各位，我们的节目就值得你去按赞、订阅呢。哦，那赶快加入我们哦，订阅加入我们，跟我们一起来怎样？一起来学习练习，然后呢，分享给你的好朋友。好，那第二段呢，我们跟大家讲一下哈，跟大家讲过了，这个台股主动赛，工商时报台股主动赛，我们拿了40个冠军。然后我们在这个40个冠军里面呢，发觉每个星期平均都可以抓到3根涨停板。那这3根涨停板呢，我们就把这3根涨停板怎么抓来的，我们就去看哦，一边呢赢冠军，一边在研究哦，把它归纳成了这涨停8招，股价大涨发财成群，股本小价格低，大户买涨基因，刚发动财务佳，成交真，族群乐。哦，各位，你每天呢就把它像我这样子，我每天都把它背一遍，股价大涨发财成群，然后把它背一遍，你就知道你在干嘛了。好了，师傅教徒弟呢，最好的方法就是先把口诀记到脑袋里，因为什么？要你记口诀的，就是每一天，吃饭呢偶尔也想想，对不对？睡觉前也想想，甚至呢去上厕所的时候也可以想想，这到底在讲什么？那完了以后呢，我们发觉一件现象，用这样子的话呢，去抓未来哈，不是抓以前哦。有些人都给你的是以前的涨停了，各位以前的涨停有什么用？抓未来的涨停的几率呢，提高了很多。好，那今天呢，我们就跟大家讲说，我们昨天，今天呢哈，今天有没有呢？涨停的个股，我们来给大家看一下哈。好，帮大家验证一下一个杨志。那杨志呢是之前都已经给大家了哈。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有这些个股的话呢，有没有机会找到它的买点？我们今天是不是天天在练？那找到买点的话呢，各位我们回头看一下杨志的状况。找买点要去哪里找？缩小一个日 K， 不要用日 K 哦。各位这上面呢，你都可以把它调整各位你看我帮大家做一下这日 K 就是这样的图形，但是你把它变成60分钟，小一个格局的话，你去抓它的买点，这样下来。结果在这里呢，开始做盘整，盘整完了以后呢，下面去注意一下这边有没有机会这边呢形成了一个盘整区，就是我们讲的螺旋起涨区，它是一个区域。在这个区域的话呢，你在这里附近，尤其呢在这里，你去布局的话呢，你是不是会相对比较比较有利？那今天这个涨停的话，你就有机会怎么样拿到？有时候呢，现在每天给大家个股呢，大家一定要把它放在自选股，不要去追然后去干嘛？找到这个所谓的螺旋起涨区因为时间有限，我们就讲到这里就好了。好，那周末了，我们一样要给大家3档第一个是立肯，第二个达麦，第3个呢就放在我们来的吹的5858，赶快加入我们这3档个股的话，把它放在你的自选股里面。好，那我们回来，我们帮大家呢来看一下，用涨停8招来立肯。那立肯呢，好，先把这个背完了没有？你背完了以后，我们现在讲就很好讲了来，那我们来看一下，用图。用这个立肯，大家来看它现在它股本多少？是不是股本小？是不是价格低？29.9元，股本小价格低，2个灯一招一个灯。那现在是不是合了2个灯？有没有？我们就要去看一下有没有大户今天的情况怎么样？大户有没有在买？有没有比昨天的买超？大户有在买今天大户有在买3个灯。那3个灯以后呢，要看它之前立肯有没有在之前它有没有涨上来会有涨停
来看这里有没有这样涨停的味道有没有涨停的这样子的，就是说这个涨停怎么叫基因？就是说它如果说发动一波的涨势的时候呢，涨停板是常常看得到的。你甚至要给它下一个定义，一波的这样子有几个涨停，算是有涨停基因，至少要有3个涨停。那各位有没有3个涨停？你看它这一波上来，这里对不对？那就4个灯了，对不对？那刚发动那刚发动就说它最近有没有转强？那有没有转强？月线、季线在这里有没有转强？5个灯。然后呢，财务面的话，那回去看一下财务面，它的基本面怎么样？很好哦。像这样子的个股，我们不是说财务面不重要，可是它的财务面也支持你它竟然是只有16倍，20倍以下，我们说财务基本上还算不错，对不对？本益比20倍以下。财务家是不是6个了？那成交量，今天的成交量有没有放大？看一下成交量有没有放大？有没有放大？跟昨天比起来有没有比昨天多1倍？好像差不多哇，7个灯。第8个的话呢，立肯原来他做的跟怎样？他是做这个气动钉枪的气动的，这个跟你会不会觉得它跟什么有关？是不是跟机器人有关？你把这些东西全部都加起来的话，它竟然是怎么样？涨停8招里面呢8个灯。那8个灯的话，对大家来讲的话，是不是可以把它放在你的自选股里面？懂我的意思吗？好，那第2个的达麦呢，我们来帮大家再做一次看几个灯我帮你算一下股本13亿，有没有1个灯？然后呢，成交这个价格呢是 48.4， 还在50块以下，还不错嘛。然后第3个呢，大户有没有在买啊？有没有买超累积的卖超往里面缩了，所以说呢他在买了。第4个是什么东西涨基因，它以前涨起来的话呢，有没有涨停的这样的一个现象？往前看，看一看，往前走。看它一波上来有没有涨停比较多？有没有涨停基因？有没有涨停基因？自己去数这一段，有没有至少3个以上？好，4个有没有刚发动？有没有？你喜不喜欢这种？我最喜欢这种月线、季线，哇，整张图呢又再怎样？相对来讲是在你的右下角5个。财务加不加？那回去看一下它的本益比本益比48倍，我们喜欢20倍以下的，哇，财务不行，所以说还是5个灯。成交量有没有放大？成交量第7个，成交量有没有放大？各位，成交量放大比昨天有没有大？几乎是昨天的3倍，有没有看到？我们说2倍，今天的成交量是昨天的怎样2倍？最后一个群，好，看看他是做什么的他做这个东西的话，你就要回到这边有一点远我不想要硬把它说是有6个灯达麦就是6个灯，5个灯以上的话，你就可以把它变成你的自选股。一个8个灯，来，立肯8个灯，达麦的6个灯，你放在你的自选股里面。还有一个呢，你自己去算一下几个灯我估计大概它会有7个灯左右那你看看算来是不是7个灯？好，所以说呢，现在赶快加入我们 LINE 的 Trade5858，把这3档个股呢放在你的自选股，然后最注意这2天呢，可以好好观察一下观察一下这个东西。我提醒一下，大陆的疫情很重要大家呢还是多看一下这样的一个新闻。这样的新闻可能比明年什么 AI 的趋势呢都要来的一个重要。如果这个有的话，那各位 AI 趋势那些都不重要了我们可能要准备要做一些防守的一些机制了。好，那今天解盘到这，祝大家呢周末愉快，我们下周见。本公司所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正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观众朋友请勿看节目跟单操作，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